我是一个水瓶座的喵。水瓶只想简单快乐的活着，期待并且相信每个人给的笑容都是真心的，希望身边的人都是真正的喜欢自己，即使别人小小的意见也会令他们难过好久。他们真的很介意自己不被人喜欢，因为他们总是为别人想的很多，对自己喜欢的人总是比对自己好，把人讨喜欢的人好当作幸福，喜欢别人比喜欢自己多。